找寻着。做了点吃的，让我给你们送来。谢谢心意。魏姨呢？睡觉。你哥呢？出门了。这么晚了，他去哪儿了？不知道。那我去找找他。他没有拿手机，你怎么找？没事，给我吧。早点休息。我过来看看你们。这是我爸过年买的，最后一个了。本来说十五的时候给放了，现在也没机会了，我就把它给扔了。哎，你等一下。叔会看到的。生日蛋糕给你弄坏了，给你个新的，许愿。希望新的一岁一切顺利。屋子里。
找我？对，我找你。我没事儿。你咋了？我找了好久的东西，刚刚找到了。什么东西？我的墓子里那个拿蛋糕给我出气的墓子里。在海边陪我过生日的母子里，那个给我当了29年朋友，只当了一天男朋友的母子里，我们都接受了那些错过。说好的时光白河见呢？走了，愚勇的我，偏执的爱着，愿为你付出所有。我在人群之中不停找寻着，始终相信总有一天会重逢。冬夜的星河，我努力闪耀着，想要给你光和温热，刻骨铭心。这一刻，这一刻，这一刻，我在始终不停找寻着，始终相信总有一天会重逢。就算回忆消失也不会难过，我们终将成为对方的深刻。